我们现在介绍这道菜为番茄鲜菇烧肉。首先，包装打开来，里面有里脊肉，里脊肉为炸过的里脊肉，红喜菇、番茄、蒜碎、葱花。自备的调味料有沙拉油2大匙、酱油膏1大匙、糖1小匙、水50cc。首先，我们锅中先加2大匙沙拉油。爆香蒜碎，等蒜头的香气出来之后，放入红喜菇、番茄。里脊肉略为拌炒之后，加入水50cc，放入酱油膏1大匙、糖1小匙调味，烧至酱汁略微收干时，拌入葱花。拌炒均匀即可起锅。我们番茄鲜菇烧肉完成。